起来干活了，我要继续刷马桶、洗衣服。我先穿上我的衣服，再戴上我的帽子。白雪公主，白雪公主，你戴错了，这衣服和帽子是俺光头强的。看，这个呀是我的帽子，这个呀是我的上衣，这个呀是我光头强的裤子。光头强，对不起，我白雪穿错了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白雪公主，我光头强不砍树了，我要去保护森林。啊，刚才我穿错了，哎，太不好意思了。哎，这吧，我的裙子在这儿呢，我要穿上我的裙子，我要去打扫马桶、洗衣服。白雪，白雪，去去去，这个衣服呀是我的，你呀你呀给我脱下来。真是的，你怎么能有这么高贵的衣服呢？起开起开起开，这个衣服呀可是我高贵的贝尔公主的，真是的。哼，哎，我的衣服呢？我的衣服去哪儿了呀？这是，嘿嘿，快看呀，我大头儿子今天捡到了一件漂亮的裙子，快看我大头儿子穿上是不是特别漂亮，特别漂亮呀。啊，大头儿子，大头儿子，这件裙子是我的，你快可以还给我吗？什么你的呀，这么漂亮的裙子呀是我大头捡到的。大头儿子，真的是我的，你就还给我吧，我才不呢，既然是我捡到的，就是我的，我的。大头儿子，你赶快还给我吧，我还要去刷马桶、洗衣服呢。啊，白雪公主好可怜呀，那这件衣服到底是不是白雪公主的呢？如果是，我就